Binance 有把它涂 DB 啊，涂 DB 的话，其实主要就是你可以拿前面这边，只要你有把那个 list 3做出来，那你就把前面这边有没有建立资料库，其实从这边啦 SQLite 一直到建资料库这边哦，资料库部分的东西把它复制，然后再把它搬到这边吧哈，这边 SQLite 3这个把它贴到这边来 ，OK 哈，就是这一段实际上是建什么？建资料库，建资料表，好 OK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就是下载资料，并且把它串成那个 list 3之后哈，啊底下其实可以就可以拿之前的 CSV 这边呢，其实就是什么一样嘛 ，cursor 点 q 这边全部呢一直到底啊 slay 也可以把它 slay 出来，把它复制一下，那一样啊就可以把它贴到这底下，啊其实就已经完成了，就 OK 了，啊这个 print 就不要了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把 JSON丢到资料库，就跟把 CSV 丢到这是一模一样的。哦 ，run 一下，应该理论上不太需要改什么吧 ？OK 哈、哦，啊，其实也不用改了，反正你就把资料库那一些把它加上去，执行一下，理论上呢，应该就会把结果再把它 slate 出来。哦，啊，不过它就是先抓，然后先丢资料库，然后再把它 slate 出来。OK， 没有问题。所以哦，其实这个当然请各位要练熟啦，未来的话哦，你所有东西要做报表，你都要先把它丢到资料库，所以资料库这一段要很熟。那有些东西如果固定的，我有时候也偷懒哦，反正就复制贴，然后再来改。啊，你要至少你要知道复制哪里，贴到哪里，要贴的位置啊，有不要连贴都贴不对，那一定会产生错误。所以一层一层的、哦、，OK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把它涂 CSV 的话。那涂 CSV 的话，这边可能要注意一下，我们就不能用，不需要用什么串成 list， 所以这个 list 3其实就可以拿掉了。但是我们需要什么呢？我们需要的是怎么样，把它变成一个文字档，应该说是一个字串，再把它 write 出去啊。所以前面我们有讲过什么 ，FW 等于什么呢 ？Open 一个档啊。如果你要 write 出去也非常简单哦 ，Open。然后后面刮弧有没有？那我这边就是给了一个档案，比如说我就是叫 pm25.csv 好了哈 ，csv。OK， 啊后面的话就逗点，给它什么一个 w， 哎这样就 OK 了。意思说我先开一个档，我要丢哦。那丢的话呢，我势必就是需要怎么用 fw， 里面有个方法叫点 write 什么呢？就一个字串，不过这个字串目前不存在。也许叫 S 吧 ，OK， 哎，可是问题 S 在哪里？没有，啊，其实 S 就在哪里？就在这边，哎，这个 list 3就不用了。其实就是怎么样？我们需要把什么？把这个哈，所以这边的话，这两行我先把它注解掉。理论上就是要把这个 S 产生，那再把它 write 就大功告成了。可是问题哦，我现在如果这边把它 print 出来，你可以看到，目前的话它是一个串列。所以我需要怎么样？我需要把这个串这边啊，需要把这个串列哈、哦，再把它怎么样？分别拿出来 ，OK， 拿出来之后做什么呢？把它这些哈、哦、全部转成字串，然后呢串在后面之后有没有？就跑一个回圈嘛。所以理论上应该怎么样？把这里面的所有的东西一个一个 for each in， 这里面的东西做什么？然后把它抓出来，然后串接。中间加逗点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哎，所以要怎么样哈、哦？把这边再转成一个文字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就是把这些全部变成一个字串 ，write 出去，就大功告成，应该可以知道我的意思吧 ？OK， 所以请各位思考一下，哦，有没有办法把上面那个 LV 哦，好、哦、，OK， 把它全部串成一个字串，再 write 出去，那 JSON to CSV。就大功告成了 ，OK， 好、哦，想想看好了，哦，应该好、哦、有印象吧？哦，这个我们前面有讲过类似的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、哦。啊，另外如果有时间的话，也可以试试看啊，把那个 JSON to DB， 就是 JSON 把它丢到资料库里面去哈、哦。关键点就是啊，你要把串列把它丢出去，变成字串，然后再利用那个 FW 这个物件。帮我把它 write 出去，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所以其实我有时候发现哦，那个 Python 真的还蛮方便的，两行就写档了。
有没有？先告诉他档案在哪个位置，然后再把它 write 一个字串给他，哎，就 OK。不过他基本上是要一个串列啊，一个字串，你不能给他一堆的串列，那他就没办法接受。所以你必须怎么样帮他做一点事？什么事呢？就是帮他把所有的串列哈里面的资料一个一个取出来之后，然后把它中间加逗点，对，逗点隔开之后呢，然后最后一行结束还要换行，有没有？那换行之后的话呢，哎，还要再把那个什么呢？这个输出到档案去啊？这个怎么做啊？所以最后结果就长这样的。那我是用 Excel 开啦，所以 CS 这边另外额外的好处就是它直接 Excel 就可以开。OK， 那怎么做哈？首先第一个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地方哈，我先把这个先关起来，这个档案先删掉了。啊，答案其实哈，尽量也就先不要看答案哈，然后自己用想的，如果自己想得出来，那恭喜你，表示你应该是 OK 的。